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火遍全网的牛肉新吃法，做出来的牛肉比豆腐还要滑嫩。把地里捡的辣椒拍一下，然后切成9段。想要炒出来的牛肉不柴，切牛肉就一定要逆着纹路切。切好的牛肉加盐、胡椒粉、料酒、生抽、蚝油，用左手抓拌均匀后腌制9分钟，再加1勺红薯淀粉，用右手抓拌均匀，然后封上1勺食用油，防止牛肉的水分流失。锅不放油，开小火倒入青椒炒至断生，再盛出备用。拿出树上摘的柠檬切片。不知不觉我都发了250多个作品，还是没有您的关注。这个视频您就给我点个小红心吧，辛苦您了。热锅凉油再倒入牛肉，迅速的将它炒散炒熟，然后放姜蒜小米辣，慢慢煸炒出香味。接着倒入青椒，加盐鸡精、老抽调味，最后大火翻炒1分钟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辣椒炒牛肉鲜辣下饭，一上桌就被抢光光。